那个 Cranberry
伤心心沉重的阿婆，你讲来离开，看破的乌光，看破的乌光，不愿来流浪。心像海孤岛，咱家那风吹，何时再相逢？我去了，拜拜。台湾的人生，坎坷的月夜，点燃来分开。一方的心情，一方的故作，谁人来体谅？我虽然爱破了，阮今在你心内，我夜夜的等待，等待盼你。我声叫，来歌咏我爱你。不在乎是何你才会叹，甲你来相逢。当的大波面中来一句，看到的土地，我抬头看谁来流浪？海波浪，遥望，咱今夜分开，何时再相逢？台湾的人生。等一下，我们要鼓掌一下。耶耶！另外人帮主持，那介绍一下他是谁哦？不用介绍，大家应该要知道。哎，他英妈妈阿伟来的，我们新来的，已经很有名了。观众还少两个。新妈呢？新妈呢？新妈。新妈叫什么？哎 ，Super Star 的Mother。Mother，Super Star 的 Mother。行了，快下来，快。新妈，你是贵宾，赶快来。新妈呢？新妈呢？在这里啊！新妈，新妈要骂你！安静，安静！哦，陈佩琪刚刚乡村音乐。那个啥，哦，
一点，还有一个记起来了。啊，都无人看。鼓掌。喜欢的乐器，鼓掌。自己的头发好。